最近一段时间啊，在宿迁市区发生了多起盗窃电动车电瓶的案件。当地警方通过不懈的努力，终于抓获了嫌疑人，而此人啊，已经是一个三进宫的惯犯了。这是一段警方提供的视频，在7月16号凌晨4点32分，一个穿着黑衣服、戴着黑帽子的人影，推着一辆后座带座椅的自行车出现在镜头里。在对两辆电动自行车进行一番观察后，卸掉了其中一辆电动自行车的坐垫，取出电瓶放在自行车座椅内离去。而同样的一幕在市区多个地方重复出现。今年2月份以来啊，我们接到好多群众报警，夜间4点到5点之间，电动车电瓶被盗。由于报警市民众多，派出所当即成立专案组进行侦破。虽然犯罪嫌疑人有一定的反侦查意识，用帽子、眼镜及衣物进行伪装，但细心的民警还是掌握了一定的线索，摸清了犯罪嫌疑人每次都在凌晨4、5点钟路灯关闭后实施犯罪的规律。凌晨4点钟，我们组织便衣民警在城区老城区加强巡逻，在马林高中门口发现了犯罪嫌疑人的踪迹，跟踪到斗牛湾门口时，犯罪嫌疑人正伺机准备盗窃时，我们一举将其抓获。经过搜查，在犯罪嫌疑人田某家中发现电动自行车电瓶壳96个。经过一天的突审，犯罪嫌疑人已交代犯罪事实100余起，涉案金额40万元左右。